我刚刚吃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吃了一整只烤鸡。哇，是吧？搞主谁啊？本来很难过，但我怎么这么多嗝啊？哇，sorry，对不起，因为我吃了一整。听一下，sorry。拜拜。对不起，我们打个嗝，等等，再打一个。哎，今遇见他，sorry。还有个是啥来着？我有点忘。当当。有些歌你就没有办法吃饱。对不起。好饱。好饱，好。好了。哎呦。你是兔子，你可以吃。Sorry。退订，不能退订。随机掉落，内变相有股味儿，确实。对不起，开始就开始。比如说，你看我现在就开始了。好吧。我去，这个等下，我靠，等等。Sorry 呀。对不起。哎呀。困的时候。哎呦。哎呦。白刀子。我总觉得学姐有一点。气得我打嗝。哎呦。哎呦。快点信号。抱歉。我天哪。哎呦。哎呦天。哎呦我去。Sorry。痛苦到打嗝。坏了，开始打嗝了。我感觉我要喉咙甜。Sorry。Sorry。Sorry。有点害怕。Sorry。Sorry。Sorry。对不起。分。跟不起头身华为的话。Sorry。没错。别太羡慕我，你们努力。是。对不起。等一下。
对不起。我是有屏。哦，唱个晚曲。Sorry。对不起啊。他。我大哥。稍等。不好意思。Come on。能不能先听下同行们怎么？听一下傻拉菲。对不起。Sorry。Oh my god. Holy shit. Oh. Sorry. Sorry. 谢谢努力包的小可爱。看超短腿，短。Sorry。你跟我讲一下。我们回给你听。一送一。你要把我。对呀，喝吸太多。对不起。我靠，我王。すみません，他就是。Sorry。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大哥了。对不起，总是大哥。50块钱1个小时，哎。Sorry。对不起。我帮你松啊。Oh, sorry。这样。永不便秘，天天有嘴亲。我真饿了。快了。好多个啊！马上。还有一个。还有。No。你要是敢推我的话，裹在我的衣服里。Oh, sorry。不负称中写道。すみません。总是多到让人应对不过来。Sorry。对哦，哇，还有。来吧。不要。这样，包完这个结束，正好。不输了。就是你哇，搞得怪紧张的，搞得怪啊！哎呦 ，sorry。Sorry。哦天哪！你看气都打。哎呦！那大哥哥。Sorry。就是带。Sorry 了。对不起，大哥哥。哎呦，说的我饿了。大哥。
sorry。sorry。好，等一下。吃，给我吃饱。你自己听。我去。完了，吃都打嗝了。吃饱。已经10月6号了，我住上海。V 点。爽。sorry。所以是对不起，我真的好饿。对不起，我真的好饿。对不起。哎呦，等一下，给我水。我好累，我好累。对不起。对。宜宾人。我操！完了，我开始打嗝了。我只能说，哎我天呐，哎我天呐，我操，一直打嗝，错过一些重要的消息。我靠，别打嗝了。还有一个，舒服了，还蛮需要微波炉的。武汉这边还挺热闹的。还吃了什么？又吃了好多阳光拉库里。谈上恋爱是大怎么又开始打嗝了？真的是最肿大的地。我这里，我记得我有电。晚安。吃它。提亚的胸声比我好。没有啦，七子。发出了木门的声音。能玩吗？困鸟。谁让你今天玩啊？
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，怎么说啊？蛤蟆，牙齿啊，就是这样。你一边吹它，然后你累，好累。哇，一心八万。我在思考，稍等，让我烧烤。真的。等一下，打个嗝。哦。那么。好了。哦，终于可以打嗝了，哇，舒服。sorry， 哭。你把我。It's them or us.